而这一名男子呢，是新北市三重，在平安夜当天惊传了枪响，疑似发生了行车纠纷，嫌犯气到打开了天窗，对空连轰三枪。其实这名嫌犯过去就曾经登上了媒体版面，因为被女生指控诈财诈色，甚至7年前和酒家小姐发生了关系，害得女生差一点想不开轻生。 我们也持续来追踪这名男子呢，他的发型很特别，撞脸这港星八两金，都留着这样子招牌锅盖头的发型。而这一次呢，还有直播主跳出来指控被他骗了有25万，气到在脸书社团开复仇者联盟，结果超过有40名的女生都说被他骗。不过嫌犯呢，仍然继续的装可怜，说自己遭到抹黑。 再来关心两起街头闹事的事件，让警方也是严加戒备。先来看的是在这边嘉义县的副议长苏泽峰他的服务处，疑似呢因为有债务纠纷遭人包围，还现场拉起了白布条在抗议。警方获报来到现场，要将人带回了解。不过双方大约有50人，竟然很大胆，拥前往警分局前面继续的集结，还一度出现了和协商警官推撞的状况。警方立刻叫警力支援，大家才一哄而散。 总统大选唯一一场的辩论会将在今天下午就要正式登场。重头戏当然是三位候选人的相互提问。我们也来看三方阵营有准备了哪一些重点呢？蔡英文阵营方面呢，准备要攻防的点包含了特征组、庆父案，还有呢就是之前上一场政见辩论会吵得很凶的被派系架空的议题。而另外韩国瑜阵营方面呢，则是来聚焦蔡英文政府撒钱，还有就是之前卡神杨慧茹的网军事件。再来呢，还有韩国瑜主攻的这一点恢复特征组。另外呢，局营亲民党的宋楚瑜方面，除了国防外交两岸，还有呢预计宋楚瑜会再提反渗透法。蔡韩宋三个人呢有机会再从反渗透法继续的交锋。到底详细内容如何呢？连线记者张良浩报道。 而就针对反渗透法后续掀起的波澜，前总统马英九他也说话。昨天晚间他帮立委候选人林玉芳站台的时候，看起来真的火力全开。他痛批蔡英文总统放任陈水扁继续的啪啪造。另外呢，马英九更直接对于反渗透法说了重话。他认为呢，这样的立法根本是蔡英文总统在指挥立法院。而另外，新北市市长侯友宜他也说，要设反渗透法，这个程序一定要公开透明。 而今天早上，前总统马英九他依旧是火力全开，针对蔡英文总统的论文事件，他说蔡英文不老实。详细说法，连线记者张良浩。蔡总统的博士论文事件让马前总统认为现任总统不够老实。我觉得是个不诚实的总统。各位，他昨天在电视上也在讲他的论文没有问题，可是他那个学校伦敦政经学院规定。 凡是博士必须要把博士论文送给三个学校的图书馆，可是里面没有这个图书馆有他的书，人家写信去问怎么回事呢？他们说我们不是弄掉了，我们是全我们没有收到。四班的毕业生拿到学位之后呢，他一定要加入他们的校友会。 1983、84年的校友会也没有他的名字。如果说你一个有一篇论文为什么不在那个时候拿去，要到今年6月才送一本没有装订过的资料过去呢？这非常非常的奇怪。马英九是要求蔡英文应该要针对整件事情来说明清楚。而至于针对反渗透法还有两岸交流议题上，宋楚瑜他也有话要说。可以看到呢，他穿的像是叶问化身成为叶问，是和馆长合体来开直播。 结果呢，谈到了国民党那一份不分区立委名单，他痛批说国民党的两岸问题上为什么引起这么多争议呢？宋楚瑜说，就是因为太多的买办阶层，这些人到大陆骗吃骗喝，还说呢他们过去大陆是在丢蒋经国的脸。 位在南半球的澳洲，现在野火烧个不停，结果出现了这样的画面。这只无尾熊竟然自己跑到了马路上，想自行车的车友逃水来喝。画面让人看了非常揪心。可怜的无尾熊坐在自行车上，拼命的喝水，口渴的不得了。无尾熊一手抓着水壶，脚拼命站在自行车的钢架上，但嘴巴始终在喝水。自行车车友疼惜的摸着无尾熊的头，安抚着他。澳洲一群自行车车友在路上被这只烧伤的无尾熊拦下，无尾熊主动爬上了自行车，在高温摄氏40度的天气中逃水喝，相当让人心疼。澳洲持续三个月的野火已经焚烧将近50000平方公里的土地。
还造成大量的无尾熊无家可归。澳洲环境部长雷伊说，新南威尔斯有将近30%的无尾熊因为野火不幸死亡，野火烧不停，形成澳洲严重的生态浩劫。至于冬天本该下雪的日本北海道呢，今年降雪量却是出奇的低，像有一些滑雪场根本没有办法开张，就连北海道最具代表性的活动札幌雪季，主办单位他们说也在到处的找雪。札幌雪季定在明年的1月31号就要开幕，结果呢，有一名负责雪季的官员说，缺雪的情况从来没有像今年这么严重。2019年也即将进入尾声了，日本大阪举办了一年一度的生肖交接仪式，派出的是动物野猪，还有世界上最大的老鼠水豚来交接。另外呢，在日本9天新年假期，到处都挤满了人，飞机、地铁几乎都爆满。好，接下来关心政治上的话题。馆长昨天深夜在 YouTube 发表了一段影片，而且透过了讽刺的手法来嘲讽候选人，到底内容是什么呢？交给蕴涵。谢嘉如带来看到，首先看到这段画面后，一看之下真的会吓一跳，因为这个镜面框板呢跟电视台真的非常像。不过这是这个馆长陈之翰他制作的影片，来看一下他到底说些什么。馆长呢，在这个镜头前不断喊着"中华民国万岁"，而且接下来大概1分半的影片当中呢，不管记者问他什么，他都避重就轻，直接讲着"中华民国万岁"。而其实呢，透过这个 YouTube 影片下方，我们可以看到这段文字，这个稿头内容提到说呢，他这个馆长陈之翰今天要宣布什么当选，要参选2020的总统。不过呢，他也说，其实呢，他不断的强调"中华民国万岁"，似乎跟韩国瑜有异曲同工之妙。可以这边看到就可以知道说，其实他发表这段影片似乎在针对特定的候选人，认为他的政见可能常常发表中华民国万岁而没有实质内容而做出的一个影片。而此外，谈完这个议题之后，带你来看到大家比较关心的就是投票日当天到底自己的工作薪资要怎么算呢？透过的平面媒体他所整理出的表格可以清楚的了解到，我们首先看到上方的这个，如果投票当天您是正常工作日的话，那么你投票那2小时呢，雇主应该要给你正常薪资，那如果你接下来上班6小时的话，薪资就会直接 double。而至于如果你是加班的话，则是依照加班的薪资来算的话，就是1/3倍的薪资来算。不过如果你投票当天呢，您自己本身是休息日的话呢，但是如果你还是有加班的状况，或是呢你自己还是加到了6小时的以上的话呢，薪资怎么算？前面2个小时薪资是1/3倍，而后面的4个小时加起来6小时的话，薪资是1/3倍。而不过如果本身是跨日班或者中午12点之后上班的话，投票前一日还是正常薪资，但是投票日当天的话，同样是薪资2倍。提醒劳工朋友特别注意，这张恐怕是对您自己的薪资有特别相关的。此外的选战将近呢，这个民进党的大佬包括这个钟荣泰，他其实有提到在27号的时候，针对韩国瑜在政见发表会上的意见，他有说出了一些想法。他正告了韩市长说，我们的团队正在改造民进党，还说呢，特别提到刚提到了新潮流，说我是党主席，不是新潮流，没有人可以架空民进党。甚至针对呢韩国瑜在这个政见发表会上面提出的内容，说我的党不会有人被架空，而且不会架空这个所谓人民选出来的总统，也不会容忍谁可以架空或谩骂人民选出来的总统。字字句句呢充满了火药味。对此呢，这个国民党的孙大千呢就在今天特别也po文来回击，他的标题首先就写到什么呢？带你来看到，他说钟泰没有说出来的民进党正在做的10件事情是哪10件呢？他说这个民进党正在推动阶段性的台独，不惜把台湾推向战火当中，而且还说正在落实一人得道，鸡犬升天，成为全台湾最大的肥猫制造工厂。而且还特别提到说，他们这个民进党呢特别不在乎所谓的经济数字，他就认为说其实这个经济数字都是在做梦，完全不在乎普罗大众的真实感受。最后呢，他还特别提到了说，为了偏袒蔡英文呢，不惜扭曲破坏党内长久以来所坚持的民主初选机制。字字句句呢，其实都在回应刚刚钟荣泰的 po 文，而且他也提出了10项。可见呢，这个选举将近呢，各党大佬也透过脸书或是发表意见来表达自己的看法。以上这些政治资讯，再把时间交给嘉如。好，谢蕴涵。台湾的咖啡店龙头换人做，路易莎的分店数超越了星巴克。不过外界很讶异的是，这一位创办人今年才41岁，年收入40亿。不过他可是历经了3次失败，到底如何收获成功？一起来看独家专访。韩国瑜
的钢铁 H 夹克被一名韩粉是以100万标下，后来发现这个人呢曾因为消费纠纷也上过新闻版面，稍后来掌握最新资讯。